据泰媒报道，一名德国游客前往苏梅岛时从船上跳海，目前仍生死未卜。1月31日下午18点30分，35岁的德国游客 M2 Florian 从228号渡轮上跳海失踪，当时从潘雅码头驶往苏梅岛仅需15分钟。事发后，苏梅岛水警、潘雅码头负责人、潘雅旅游警察等相关组织继续在事发的吉岛屿周围搜寻该德国游客。苏勒塔尼府警察局局长下令苏勒塔尼府移民局、苏梅岛警察与救援志愿者一起在事发的水域及渡轮线路附近执行搜救任务。截至昨天下午18点30分，距离该游客失踪已经过了48小时，但仍未发现失踪者。